你干啥呀？俺是拍短视频记录农村生活的。我看开着门了，我想问问啥午俺俩方不方便到咱家来吃个饭？啥呀？啥午到你家吃个饭？你是哪家的？俺是华县的，找个地儿吃个饭，俺俩想。咱吃不是？我搁这弄啥嘞？搁这炸点菜包嘞。那都给恁添麻烦了，奶奶。哎，不碍事。谢谢奶奶，你太善良了。就你自己在这儿做的。他都怪我干活了，他睡了一会儿。你叫他一个上来吃面条，他也不愿意吃。弄点菜，我这炸一点菜包吧。改样不是？正好也记录一下恁这菜底是咋做的。这是鸡蛋、韭菜。哎，弄点韭菜、鸡蛋，该有点肉馅。来，叫我洗手给你皮包吧。这叫我教他吧。向你学习一下。先这个样子，捏住，我这捏好了，但是有点丑，老奶奶不好看。是这样包的吧？这一次包对了。我给我先让你称啊。哦，我说我那家的饭这个汤有点少。我怕不够喝。谢谢奶奶。为啥我吃菜就是喝米汤？奶奶，我看有人说炸东西的时候不叫说话，是有啥说法啊？啥说法是啥说法了？没啥那个。都是平常如果是过年节的，或者不叫穷地瓜子吃的，不叫那国好吃点这说的。估计也是哄小孩的吧，不想让他捣乱。我经常看炸的多。要是有炸的少不是？我有要是炸那我只管炸10斤，那吃就毛了。哎，是嘞。你说俺来了还是3时候。吃他们吃吧。中，奶奶。看奶奶炸的这一大筐菜卷，这一般都是过年的时候他们再炸一次，今天正好让俺赶上了。吃个菜卷，喝个米汤，简简单单的又是一顿。正好我今天包里带了一瓶我们之前带的这个红油嫩笋，就是这个何小胖他家的，正好可以配着一块吃。打开一罐新的，这来这个每次我们打开吃都能一下一顿炫半罐。好吃的一块小嫩笋，看一下，这里边真的都是大块的这种嫩笋。喜欢吃笋的一定不要错过。像奶奶这么大年龄了，她的牙口不好了也是可以吃的，微微辣的那种，真的超级好吃，都是这种大块的。一口这个笋，一口米汤，再配个奶奶的菜卷，超级无敌满足。家人们有喜欢吃的放在下方小黄车了。那你别做去，走。奶奶炸的这个个头，吃几个刚刚好。你说馅儿超级多，这都是咱小时候家里的那个味道。奶奶，这是2月带坨的，我家瞧着。这是2片地，那时候俺一过河，他冒险，他给俺外边过来，那都是俺把他打发养老送终了。那个爷爷现在已经去世了。奶奶今年多大年纪了？我吃了多少？76、7了吧？77了吧？你可以吃。中午我吃过哪嘛，奶奶？我吃过哪？吧。最近接的这种，然后街上炸的多了，还吃不完呢，到后边都吃不完，都送到家。吃点这可好受啊，奶奶。天天喝点汤，为啥我熬点大米汤呢？你光吃点这不中。遇见您是缘分的。要不咋能吃上这么好吃的饭菜？你看这饭也不算好。不要，叔叔不要，要不你吃这个，不要。哎呀，你拿个什么来？你吃。哎呀，吃完饭嘛，这说那不中了。不管是谁来这，吃完饭能吃全是药。